小丸子学习。同学们，现在开始收作业了。老师，王伟同学，你怎么了？老师，我忘记了。什么？我说我忘记做作业了。王伟同学，他怎么了？真难以置信啊，小丸子！真没想到他会做到这一步。什么？没什么。刚才王伟同学对着这边做了一个加油的手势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小玉，你记得昨天我忘记做数学作业了，对吧？同学，你说你忘记做作业了，而且还想抄袭别人的。身为班长，我是绝对不会原谅你这样的行为的。那样的王伟同学居然会忘记作业呀！其实，在那之后是盐揉青菜啊。小山同学，你能帮我吃这个吗？喂，给我吧，我的肠胃也不太舒服，你能帮我把牛奶喝掉吗？当然啦。你也能帮我吃掉这个吗？好啊，太好了，今天可以吃到好多东西啊！你们给我等一下，殷同学、永泽同学，你们要好好的吃饭，不能挑食。还有山根同学，好好锻炼你的肠胃吧。小山同学，吃太多对身体也不好的。我知道了。王伟同学说的没错，我还以为可以多吃点东西呢。能听我说句话吗？好啊。你以为身为班长就很了不起是吗？我没有那个意思的呀。别以为你当了2个学期的班长就可以得意忘形，第3学期选别人来当好了。是啊，我第3学期也要把票投给午饭能让我多吃一点的人。怎么能这样啊？山根同学，你会选我的，对不对呀？我还是先锻炼我的肠胃吧。你们不会吧？发生了那样的事情啊！然后我就觉得王伟同学他其实也很可怜的。我到底是哪里做的不够好呢？我只是为了大家好而已啊。王伟同学，为什么？到底是为什么？你告诉我。别往心里去，你就是有点太认真了。太认真了？就是该说是太认真呢，还是太较真呢？或者就是喜欢抬杠呢？原来在你的眼里，我有那么多的缺点吗？你放松一点，我建议你走轻松的平民派风格，怎么样？你说轻松的平民派，那要怎么做才好呢？我想想啊，让大家看到你绊倒了、失败了，这样的话会比较亲民哦，就会让人比较放松。你说绊倒还有失败？我明白了，就是殷同学你。殷同学，你会抄袭穗波同学的作业，然后会把自己不吃的东西给小山同学吃，这样确实能够和大家很亲近呢，简直跟我是正好相反的。殷同学，你原来就是绊倒失败派的呀？不是什么绊倒失败派，我说的是轻松的平民派。我决定了，我要从现在开始以殷同学你为榜样。以我为榜样？没错，我要学习绊倒失败派呢。不对。然后和班上的同学们亲近起来，这样第3学期我一定还能当选为班长。我都说了是轻松的平民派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回来了，今天好累啊。王伟同学居然会说要以我为榜样。看哪本好呢？小丸子，你同学来了。你好，殷同学。王伟，我今天过来是想专程到殷同学你家里来学习一下你在家的样子的。你来和小丸子一起学习吗？真好啊！快请进，快请进啊！什么？妈妈，刚才小丸子和男孩子一起走了。那是班长丸尾同学，他是来和小丸子一起学习的。怎么会和班长一起学习呢？
果然是小丸子啊，还是选择了和自己相似的人呢。这简直是物以类聚。这简直，这番景象简直让我太吃惊了吧！居然跑到我家来了，我才应该吃惊呢。不过，我不只是想要学习你在学校的样子，也想学习一下你在家里的样子。真拿你没办法，我知道了，要拿我做榜样，或者是怎样？那个，你作业做好了吗？作业？等一下再做也不晚。你说什么？我明白了。不行，我怎么又说起了认真的话呢？原来是这样啊，这就是绊倒失败派。在房间里懒洋洋地躺着看漫画，作业拖到之后才做。给你，王伟同学也来看吧。其实我从小到大从来都没有看过一本漫画呢。你怎么了？这个主人公太可怜了。这个啊，你要看的话，借给你吧。我可以吗？太谢谢你了，漫画真是好东西啊，殷同学。今天我学到了很多东西，谢谢你，殷同学。能帮上忙就好啦。嗨，小英，听说零食店里进了新的抽奖签哦。真的吗？那我也要去。殷同学，请你等一下。给5等奖。小英也是5等奖啊？3个人都没抽到呗？怎么就是抽不到1等奖呢？王伟，你也来抽抽看吧。我嘛，还是不了，我今天没有带钱啊。给，我借给你呗。试试看嘛。不过我可从来没有抽过奖哦。什么嘛，真无聊啊！你也太一本正经了呗。一本正经？好，那我来试试看。就该这样呗。完尾莫难，为了要成为绊倒失败派，请一定要让我试试看。什么嘛，不是绊倒失败派了。就是这个了。大奖签中了，给1等奖。中奖了！干得好啊，王伟！好厉害呀，贝！太好了，王伟同学。我完尾莫难，今天度过了有生以来最棒的一天。莫南，吃晚饭了。莫南，你要变成不良少年了吗？不，母亲大人。怎么办呢？母亲大人，这也是为了保住我班长的位置，请您信任我吧，母亲大人。莫南，虽然妈妈不明白，不过既然莫南你这么说了，那么好吧，我相信你。谢谢你，母亲大人，我一定会为了母亲大人你而加油的。第2天，王伟同学，你在这种地方做什么？早上好。早啊！已经到时间了，快走吧，贝。各位，你们先走吧。绊倒失败派的话，一定要掐着时间点再进教室，那才可以。绊倒失败派，那是什么贝？没有听说过呀。我也是。总算赶上了！大家都……我想要和殷同学一起掐着点进教室，所以一直在这里等着你呢。你居然……不用了，不用等我了。不行，我想要和大家亲近起来，所以我要以殷同学你为榜样，一定要成为绊倒失败派。哈哈，是这样啊，原来是小英给王伟同学出的主意。原来绊倒失败派指的是小英啊。确实很像小英啊，贝。喂，不是啦，你们别瞎说。原来是这样，所以王伟同学昨天才忘记做作业的。王伟同学，你以小英为榜样，真是大错特错。班长忘记做作业，迟到什么的可不好哦。不能以小英为榜样啊，贝。身为班长还是要可靠一点才行啊。
居然以小樱为榜样，真是太离谱了！喂，你们……樱同学，你不是说只要成为绊倒失败派的话，就一定可以和大家亲近的吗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个嘛……我丸尾莫南决定，从这一刻开始，我要停止以樱同学你为榜样的行动。太好了！还有樱同学，我有一句话要对你说。什么？身为班长的我，这次不得不说你，无论什么事情都要再认真一点。无论做任何事情，樱同学，你听明白了没有？是，对不起。不好了，同学们，大家要知道了。果然，比起绊倒失败派，还是认真的班长更适合丸尾同学呀。小丸子想下雨。妈妈，带我出去玩嘛！长崎同学家还有年子同学家全都出去玩了。别人家是别人家，像这样哪儿都不去，找遍全世界，估计也只有我们家了吧？这话太夸张了。我们偶尔也出去走走嘛，去露天游泳池或者城堡酒店之类的。我们家哪有那个闲钱呢？那就去动物园或者水族馆也行。下个星期天要去街道会帮忙，知道了吗？那又只能待在家里嘛。丸子，你要不要跟爷爷去这个呀？街道内大扫除？把夏天疯长的草除掉了，清理街道里的水沟。妈妈是负责准备茶水的哦。小丸子，你也和爷爷一起去吧。好不容易有个星期天，我干嘛要去累死累活的清理水沟啊？不要整天光顾着玩，偶尔也要做点对别人有用的事。不要啦，好麻烦。帮忙扫除的小孩能够领到点心大礼包呢。你看，这儿写着呢。虽然扫除很麻烦，可是在家闲着也是闲着，随便干点活就能领到点心的话，那也不错嘛。我知道了，我去帮忙扫除。几天以后，早上好，小丸子。是三松屋叔叔，早上好。听说你明天会来帮忙大扫除啊？我和爷爷一起去。大扫除需要人手，你能来真是太好了。我还准备了很多好吃的点心，好好期待吧。我先走了，再见。在金刚上演的木偶剧。爸爸突然不能去了，所以我妈妈让我来问问你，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看木偶剧？我去，我想看木偶剧的。太好了，那明天一起去吧。是明天啊。你有什么事情吗？不是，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。不行，你先答应了要去大扫除的吧？不过那可是很难得才会上演的木偶剧，很少有机会看的。话是没错啊，不过爷爷很期待呢。三松屋的老板也以为你要去，做了准备呢。我会去跟三松屋叔叔好好道歉的，求求你了。你的心情我也明白，不过这是你自己决定下来的事，要负起责任的呀。要是知道有木偶剧的话，我就不说要去大扫除了，怎么办呢？对了，要是明天早上说肚子痛，不就不用去大扫除了吗？不过那样木偶剧也去不成了。丸子，什么事？对不起，都怪我约你去。别说了，反正我是被上天放弃的女子。丸子，比起快乐的木偶剧，还是掏水沟比较适合我。要是明天下雨就好了。为什么？那样的话就延期到下周了。延期？对了，那样不就可以去木偶剧了吗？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下雨万岁！又不是一定会下雨。所以，如果下雨的话就能去；如果是晴天的话，就得去大扫除了。不用在意，是我约的太突然了，也是没办法的事。能去就一起去。拜托，一定要下雨啊！我也来一起祈祷，明天会下雨吧。
明天的静冈县为多云，局部有雨，稍后可能会放晴。真是的，这个天气预报没个准信儿。这样说，谁知道要不要下雨？是呀。啊，下雨，下雨，下雨！不下雨的话，我就真的看不成木偶表演了。这样就可以了嘛。把晴天娃娃倒过来，就变成雨天娃娃了。来，爷爷也一起来拜拜吧。好，雨天娃娃大人，拜托，请你明天一定要下雨啊！拜托了。哎呀，好像有点放晴了呢。没什么效果呀。是不是我们挂的数量不够啊？好嘞。这是什么？哎呀，摇摇晃晃的，要小心点儿。不过这样做的话，老天爷真的就会下雨吗？以前电视上播过的，雨神喜欢担心，所以像这样做些危险的事情，他就会很高兴，从而就下雨。是不是雨神还不够担心呢？好嘞，做下一件事吧。这对心脏可不好呀。是啊，不过我觉得雨神看见了会高兴的。来，现在轮到你了，爷爷。好，这。不行啊，试试别的吧。小心点儿，悄悄地走啊。我知道了。好担心呢。爷爷，天气怎么样了？下雨了！开始下雨了！真的吗？太好了，我们的心意传达到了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第二天。那你们路上小心，妈妈等一下就去。知道了。今天还是不去扫除了，去看木偶剧吧。我去跟三松屋的老板。不用了，约好了嘛。那么就不要再磨蹭了。来，抬起头，精神一点儿。知道了。谢谢大家来参加街道内大扫除。首先，我们要来清理水沟。我们准备了小铁铲和长筒靴，拜托大家了，谢谢你们。衷心的感谢。他们有可能是去看木偶剧吧？要是下雨了，我也能去的。天气预报就会骗人，明明说了局部会有雨的，可根本没下嘛。电视上说的是局部地区。天放晴了，真好啊！这位小朋友星期天能来大扫除，真乖啊！加油清理干净吧。好的。鹰先生，辛苦您了。哪里，你也辛苦了。还有小丸子，今天要拜托你喽。好。因为昨天下了雨，还以为今天干不成了呢。不过居然放晴了，这么好的天气，多亏了大家的心意呀，是不是？昨天还在祈祷下雨，这样的话是绝对说不出口的。不过因为天放晴了，有好多小孩都请假不来了。是吗？比起大扫除，更想出去玩吧。所以，小丸子，你能够过来，叔叔感到很高兴。太谢谢你了。因为我们家丸子可是个有责任心的孩子。大扫除，我会加油的。好干净啊！妈妈。小丸子辛苦了，有麦茶喝哦。谢谢。很辛苦吧？地上的草已经长得很高了呢。不过除草也挺好玩的。是吗？辛苦你了。对了，到那儿去领点心吧，三松屋的老板在发呢。
你看这是什么？好厉害，有这么多！给你，小丸子，今天真的是辛苦你了。真是太谢谢您了。叔叔说过，准备了很多好吃的点心。妈妈！3送5的老板给了我这个，你看。哎呀，这不是电影的优惠券吗？我一直都很想看这一部，下次带我去好不好，妈妈？好啊。啊，对了，要不要也约小玉一起去啊？你们俩今天没能一起去。哎，可以吗？当然了，因为小丸子遵守约定，好好干活了嘛。哦耶！太好了！耶！虽然没下雨，不过天气之神还是很照顾自己的。小丸子这样想着。好想尽情的吃大龙虾，可是现在不是悠闲的想牌局的时候。要是不去扫墓的话，小丸子的家人们可能就要4分5裂了，这绝对不可以。下一集樱桃小丸子讲的是有藏踊跃和小丸子想去扫墓，敬请期待哟。